大家好，我是 Niki。那也是我们的老熟人了 ，Niki。嗨，大家好。Niki， 为什么刚才布布介绍你的时候很特别呢？哦，不用啊。好，我们来聊一聊，布布的生活当中是什么样的人啊？布布是内心深处是一个小朋友的人，然后跳舞他是非常生活化，就是他在生活里面有些什么不光是电影啊，或者是生活一些习惯，他都会把它放到他的舞蹈里面，所以是很丰富的。所以我这次非常开心可以来帮助他完成这个秀，嗯。生活当中他也是经常会比如说吃着饭的时候就跳舞之类的，会哈，他吃到好吃的饭他会跳舞，他会这样就是我煮的一些东西他会就是那样很开心。哇哇哇，肚子饿了，哎，从早上开始就没吃了。哇，最好是布布，我想问你个问题啊，就是 Niki 给你加了多少分这个作品里？ Perfect。 好的，那我们就把这边的采访定格在这个 Perfect 啊。